监狱不是魔法洗衣机啦，不可能洗白所有的犯罪。监狱变成冷冻库，拿进去冰，关个8年10年，继续在社会上犯罪。苗栗这2天发生的随机杀人案，这段时间我一直强调说判死跟执行枪决有示警的必要性，总是不被我们现在的政府所相信啊。我们的政府连保障我们民众在路上走能够安全的回到家，连这个一点的保障都没有办法做到，这是一个不及格的政府，这个会造成全民的恐惧。大家走在路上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无端被杀。矫正协会有说啦，监狱不是魔法洗衣机啦，不可能洗白所有的犯罪。这句话我完全认同。现在的监狱变成什么？监狱变成冷冻库，拿进去冰，关个8年10年，冰出来又是原来的那个样子，继续在社会上犯罪。那这个就失去了矫正机关它真正的目的。